读书的时候，你当然会想要偷染，可是后来被学校抓到，他就让你染回去黑色，然后一染，然后你卡到边边哦，超久。然后以为你有刘海，我就没有刘海，没有刘海。大家都以为染发，染发前好像都不用护发之类的哈。我告诉你，叶婷老师说要。对，叶婷老师，因为我常常看一些日本杂志，其实染前呢，你要做一些隔离，就像我们化妆，你要不要隔离霜？你夏天的时候你要擦防晒。对哦，现在真的头皮就跟脸皮一样，是你也是需要去照顾它，是，所以呢，你一定要做一些隔离。可是呢，我们当然去沙龙里面，哎，你做一层隔离可能要多个六七百块。是，我现在介绍你们这个法宝很便宜，真的，这种对这种来拿给大家看一下，太棒了，这种我那天还在想，我在想说怎么弄。对啊，我这个几根白发我怎么弄？现在就弄给你看。对对，因为你有几根，你只是要补染这边而已，或是补染上面。现在有这种叫染前的隔离凝露。哦，对，凝露不是乳，因为这样以前我们就会想说，染发之前，我记得我以前有出过那个保养书，还告诉人家说，你最好染前三天不要洗头，油脂，油脂，用自己的头的自然的臭油，然后自己的油脂去保护头皮。现在人怎么受得了？不可能啊！你可能跟你一起睡觉的人都受不了。对，没错。那其实呢，现在有这一个，我觉得超方便。而且它好便宜，而且它很省，很省。对，我觉得它设计的太好了。那我觉得这边呢，你们可以拿单盒，这么一小瓶，对，你那个袋子里面就是这样一小瓶，一小瓶。我觉得它很人性，是它这样一罐就是一次一个头的分量，哦，很棒，它一个头的分量。你看打开它就是这样，然后它有说明书哦。哎呦，你把它盖上去之后呀，大力。哦，有没有？它就开了，对对对，就打开了，非常的简单。那你就一次把它用完，对，其实蛮简单。你看哦，我这样挤，就一层一层，一层一层，你就这样把它涂一涂，轻轻按均匀。然后再把它再弄一层，哎，很方便呢。你为什么它成为这个凝露的剂型呢？其实它就是有那种保湿的功能。完了之后呢，你就用你的指腹。指腹就把它伸进去，轻轻的把它揉开，因为我们一层一层剥开的时候，可能有一些地方你没有剥到，对，所以你就让它把它均匀的在你的头皮上面涂开，然后就可以活化你的头皮。我现在就是只有这样子讲，可能你们没有办法感受到它的隔离效果，我现场要做一个实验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来实验哦，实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很重要。好，我先讲一下我的感觉好了。是，老师涂上去的时候，你就真的觉得很舒服，然后真的可以闻到那种淡淡的薰衣香，因为你知道家里很常染发，你就真的会闻到那种很臭的味道，可是不会，然后也不会刺刺的，染完手一点都不油，对，不会干干，不会让你黏黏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因为我们刚刚也摸手啊，都很舒服，不会不会，因为它就是凝露。而且我们刚刚抹在手上啊，我以为会咯咯，你知道？哎，就没有。这个是人工皮，那我们就把一个有涂染前的隔离凝露，那另外一个呢就没有涂，然后我们再把染剂放在上面，然后再把它冲掉，你就可以看出它到底有什么样的作用。哇哦！路真的很好哈，对啊，质地。如果你现在是一个膏状或者是膏状不动，然后有油的话又流下去，就刚刚好，它不会流下去。因为其实每次被涂的时候，就是每次都会很担心说它会滴下来，然后他跟你说不好意思，可是你也不能说什么，但是至少是不用担心，就还不错。而且它这样子风吹过来很香哎，然后大家都有用过泡泡染嘛，对对，它就是这样一二剂。中和在一起，然后这样压，它就会挤出泡泡。哇哦，好，然后我帮他染头发。对对对，我们放在假装人工皮上面染头发，因为泡泡染就是这样子，就是很简单，就是这样子布满在你的头上，对不对？我没有用过哎，真的，泡泡染真的很方便哎，还不错。另外一边是
没有擦的，其实蛮重要的，就是刚刚有没有闻到它里面就是有那种人薰衣草的味道，人参根萃取。哦，人参根萃取，人参的人参的根去萃取，它混合的，让味道变得很棒。是，对对对。然后里面还有玻尿酸，是玻尿酸。我们以为用在皮肤，对，不，它可以用在头皮，因为头皮跟脸是一样的，是，只是它不用化妆，所以它的保养也没有像皮肤这么的复杂。我们也不能因为说为了爱漂亮，然后就让她满头白发。对，因为就想说啊，会伤头皮，什么都不要做。那可是我们还是要化妆，所以我们会伤头皮。我们只要做好保护，其实你头发还是可以染的。是，对，没错，没错。好，那我们就看一看有涂跟没涂的差别在哪里啊？真的。来，我们先用有涂的。好，先用有涂的哦。对。哇，很容易就洗快哦。对。好，干净的，是，那没涂的哦，没有保护到的哦，哎呦，一下就进去了，它颜色很深，颜色很深呢，因为这是人工皮呀，所以其实它就是跟我们的皮肤是一样的，对，是类似的，然后就是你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啊，那个有色素沉淀，对啊，旁边好严重，所以它可以确实的去隔离你的。那个染发剂，对，我觉得这是很重要，所以就像我们化妆要擦隔离霜一样，你染前一定要使用一下这个染前的隔离凝露，而且我觉得它的香味也是可以放松，因为你知道染头发过程时间很长，对，我就坐在那边等，所以也是需要放松。我跟你讲，我最会放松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就很容易很紧，对，然后我就一直生活当中我就要不断的要提醒自己要放松，所以我觉得头上面是不是都是神经？对对，医生是不是？没错。所以呢，我就会常常做很多按摩，头皮按摩，还有放松。而且你放松以后，你就会发现你的眼睛都亮了起来。对。